打开大门，在巨大的白色特制棚房帐下方，就是台湾目前唯一先例人证明十七世纪西班牙人到访的西班牙诸圣教堂遗址。所以有化粪池啦，有厨房啊，然后像那个就是有没有碳，上面有碳有没有？所以它就是不同时期在这个地方就一直叠上去。基隆市长林佑昌如数家珍的解释，多年来基隆市政府与考古专家在这一处遗址的多项重要发现，能从一处人口聚集的社区停车场下方发现400年前的西班牙人遗址，林佑昌直说根本是考古界发掘的奇迹。因为在旁边都是建成区，那从日治时代以来这个旁边就住了很多人，那这一块基地是这个台船的停车场的过去的用地也是这个区域整个河滨岛上面唯一一块没有被开发的基地。那非常的幸运，这个诸圣教堂就在这一块基地下面，所以我觉得这真的是一个奇迹，不然完全都不可能。他在这边挖到20具遗体。为了让民众能更轻松认识这一段鲜被遗忘的珍贵历史，除了设置定点解说板外，基隆市挖掘方面与策展团队更运用展示空间，结合 AR、VR 及 QR Code 扫描等科技，模拟当时情景，让参观民众能透过视觉与听觉零距离的了解400年前的西班牙墓葬文化，还有诸圣教堂的 3D 模型等。除了刚刚看到的 AR 的一个展示以外，也有一个 VR 的。那另外如果你想要知道它进一步的一些文献资料的话，你还可以用手机扫描，这里有一个声音档，就是用您的相机来扫一个档，然后按下去以后，您可以透过手机的画面可以听到整个导览的声音的介绍。那这个墓葬呢，就是有一部分是属于西班牙人的墓葬，所以这墓葬他要挖下去，要埋葬这些死者呢，所以他要挖深。基隆市长林佑昌强调，这里是台湾考古的重要据点，因此趁着即将到来的2022城市博览会期间，邀请大家一起来掀开这处遗址的神秘面纱。林佑昌也透露，未来将计划争取设置长久的博物馆，除了更有效保护遗址及出土文物外，也能拉近民众与考古知识的距离。未来呢，会有一个这个地方会有一个这个长久的一个博物馆在这个地方来做设置所以我们趁着这一次城市博览会的期间，会把这个地方这个掀开它神秘的一个面纱，然后邀请大家一起来回顾400年前西班牙人在台湾在基隆的这一段这个很珍贵的一个史实。城市博览会期间，遗址现场将有限定导览，由在地文史团体定时导览解说，让参观民众深度探访遗址现场。邀请民众6月10号到6月19号期间走进西班牙诸圣教堂遗址展场，在虚实交错间亲自体验400年前西班牙人远渡重洋冒险来台的筚路蓝缕。记者张其腾基隆报道。